明天你俩啥安排？有安排吗？我刚落，不知道，就是说逛逛，随便逛逛是吧？那这样子，我直接现在发出消息。我做的就是跟别人吃饭，我请你先明天来一顿，咱俩先加个联系方式吧。完了以后，咱明儿联系。好，这一下子看还有人说我俩才认识，说我俩是剧本，盘子吃了。挑战与1万个陌生人吃饭，今天是露营自助。Hello， 哎，还是在头盔吗？这是我的那个啥摩托车的头。咱们今天去一个吃的自助，然后烧烤、火锅，还有围炉煮茶。然后最主要的是，它这个地方呢，还有动物园，还可以跟小动物，还有一些萌宠呀，就是这些园区啊，还可以玩儿。咱就先逛饿了，咱们再吃。这个园区里面所有玩的都涵盖在那个吃的里头。这个东西可以整盘端。可以。4个战斧没问题吧？比较喜欢，倒一块吧。啊，这个啊，好。你确定你能吃得了？能吃了，这能多少啊？能吃了。Nice。哦，你刚领的证就出来了。对，刚结了婚，不是领证，就是办了婚礼。哦，没吃上喜糖。我预留了10盒喜糖，到时候给邮给我。我就担心有人要。我谢谢你。我说尝尝好浓啊！终于来把配方给我们喝出来。有薏米了，薏米、茯苓之类的。哦，这都能喝出来。那给他吧。来，给你吧。你看人家对你多好，你这个姐。那我给你加。我自己来，自己加，自己来。你这味很浓，不错。这个底料也很好吃，是吧？就全下去得了。筷子的尺度不够用。蘸这个就很好吃。吃东西真的很豪迈。哎，它这战斧牛排质量挺好的。哦，这牛肉真挺鲜的，肉质比较紧，而且它不是那种很柴的那种。你放一片紫苏叶。这就不用煮，直接怎么吃？直接吃。哎，这真好哎，这是吧？一趟吃2样。还喝茶？你这不说话了，就开始吃了。今天我替你的活。真的只恨自己嘴小。这大骨牛排真个不小。这也是牛排，外面一圈油的那个。眼肉是吧？哦，眼肉。好吃，那个非常好吃。这一点都不腻，我还想它会吃到嘴里边会有点。这个厚的也很好吃。其实这个厚的选的是当时给小朋友选的，为啥呢？它那个里边没有筋儿。对，吃起来很容易嚼。这个筋道一点。这个很筋。折耳根就直接吃吧。直接吃，这是2条好的，感受一下。这个还是调了味儿的。对，能吃吗？使劲嚼，嚼。你别吐，这是外地带来的，快吃了，呀。今天这顿怎么样？确实不错。就是你俩的婚礼没有来得及参加，也没有来得及认识，这算是我送上你俩一个蜜月旅行的礼物吧。就比我们婚礼吃的好多了，我们婚礼1000多、2000多，没这个吃的好。可以啊，就是生了娃，到时候可以带娃再来一下，是吧？百日宴的时候，到时候再找我，来西安了就找我玩，好，行吧？好吧，没问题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们就这样吧，拜拜。拜拜。